开播第一周，几乎是所有作品都给大家整了个大活，有开局1分钟月牙填充的，有被杀后复活起来脱衣喂奶的，还有先死全家再被腰斩让大家眼前一黑的，说的就是你神春社建设中。这部由世本广大监督的作品，第一集的表现果不其然让人看了一头雾水。开局一道绿光从天而降，然后人类就像被灭霸打响指一样开始无差别死亡，而我们女主在见证了父母死去后，竟无意识的唱起了歌，之后与父母熟识的姐姐领养了女主，女主也慢慢从 PTSD 只会唱歌的状态慢慢恢复过来，能独立生活说话了。几年过后，女主在放学后突然遇到一个奇异生物，并且巧合的是，就在此时，她收到了来自姐姐的电话，说自己今天可能要葬送于此了啊！当然这段很离谱，没说自己在哪，但女主直接直奔过去，然后进去先看到各种怪物和尸体，之后就遇到姐姐了，然后姐姐推开了即将被偷袭的女主，被怪物分尸了啊！这时候最抽象的来了，刚才的奇异生物变成小男孩，把怪物都收拾了，并跟他说唱歌吧，只有唱歌才能净化他们。女主哭了起来，什么？你是说这个怪物其实是人类？你居然杀了他，你真是太残忍了！然后给了他一个他姐姐被分尸的视角，并且这个视角在之后出现了3回啊，完全没有意义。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他俩对话完后，女主直接看都没看他，画面一切，时间直接变了，女主被人叫醒，该睡觉睡觉，该做饭做饭，养她的人也变了，又是美好的一天啊！吃个荷包蛋还得双批啊，真是个老吃家。然后整集就在女主买半价的路上迎来结束啊！总结剧情一坨，但歌都挺好听的，无论是 OPED 还是中间女主唱那几首啊，这种将破未破的声线特别戳我，就跟当年听家有女友 OP 一样，很有感觉啊！但剧情真的又无铺垫又没衔接，不知道在干什么，应该算是本季度必踩雷项了。第二部，如果说刚刚呢是毫无逻辑，那这部就太过于铺垫和正常逻辑链了。克雷瓦提斯魔兽之王与婴儿与失之勇者，开局45分钟的时长令人震惊，然后剧情就开始正常走向。先是介绍了男主克雷瓦提斯是魔兽之王，然后因为他被人类打了，他觉得人类这个种族断不可留，死后必成大患，于是就冲进城里把他们整座城都灭了。灭了之后，在废墟里，他被人类委托收养这个婴儿。按照当时的说法是，虽然你灭了这个城，但是这个婴儿是无罪的，求你收养他吧。然后这个魔兽之王就真的收养了。哎，这前半段就过去了。那失之勇者是什么呢？啊，后面男主把孩子带回去之后，但不知道该怎么养，于是就开始思考婴儿需要母亲，也就是需要奶水。于是他通过能力把死去的之前的女勇者复活，在不杀了我的经典剧情之后啊，把孩子丢给他，让他喂奶，然后发现女主是处女啊，没有奶水，所以奶妈变成了女仆，开始和魔王一起踏上了寻找奶妈的道路。故事的最后给了一个悬念，也算是一个小雷点，就是本以为很强的男主和女主竟然被强盗随手就打晕了。这种反差让前40分钟一直被当成龙傲天看的我一脸懵逼，反差的同时还有种被诈骗了的感觉。总结经费还算不错，但剧情一集看下来有点无聊。最后的反差虽然让人意想不到，但并不是我想看到的东西，希望之后能给人一些惊喜吧。希望分先打个6分及格分吧。第3部租借女友第4集，前段时间刚喷了380话漫画的剧情，现在动画组就来搞事了，逮着男主这个猥琐的人设不松口了，直接就让人看的生理性不适啊！开局1分钟睡醒就开冲，给当部特写的同时还得来一句好想有女朋友啊！我真是草饲你的马呀！4季过去，男主成长基本为零，依然是屌丝的不行，优柔寡断，朝三暮四。当然也曾有粉丝问我，哎，这部作品都这样了，你为什么还要追呢？哎，因为我贱，我他妈好喜欢留下这种性格啊！第1集前半段全是留下，属于是给我看爽了，但这坨我自己吃就行，你们就千万别看了。第4部来讲本季度的好作品吧，欢迎来到流放者食堂啊！整体经费不错，作为一个异世界作品，打斗能做到这么细致，我觉得可以。然后第1集剧情整体在被退队。挽留无果，一个人来到乡下开店，买下一个与自己当年眼神很像的小奴隶，给他做饭，然后展示美食啊！这种作为一个美食番标准套路下结束。虽然剧情中规中矩，但经费很到位，养女儿的过程很治愈，做饭的动作看着很爽。吃饭的时候，美食的暖色画面配上温馨的音乐，也很有食欲，完整节奏也不错，十分搞笑。而这居然是一部异世界美食番啊！那还要啥自行车呢？啥都不说了，必追。OK， 今天先介绍这4部啊，喜欢的话就3连这样我吧啊！30破就先去爆更新啊！觉得没有上小帅。玩新的，那么是因子，让我们下期再见。